哎呦我去，就这么这点饭，你说你吃了多长时间？到现在也没吃完。啊、大哥，这还有几个馒头？1、2、3、4、5个呢。干啥？你5个馒头都吃了？对呀，怎么你不让吃啊？这不比猪还猪吗？我就比猪还猪，怎么你不让啊？谁不让谁敢不让？你慢慢吃。吃饭还管着呢，真是的。干啥呀？没有啥，伴奏。嗓音不太好啊。你别笑。你吃多了吗？今天吃有点多，这肚子都我不用你陪，你赶紧过去吧，行不行？别，你陪。那你是让我吃还是不让我吃？我给你伴奏一下，多吃点。不是你这是嫌我吃多了是不是啊？还是你吃多了？我给你就打个样，我这有吃多。哎，舒服。哎呦我的天，臭死了！哎，得真舒服。赶紧走，这是烦我。哎，好吃吗？味道咋样？嘿嘿嘿，哎，慢慢吃不烦。哎，今天这个拌的是真好，真好吃。不行，老婆不行，哎呦。